有一些头盔真不能乱用，比如罗西的这款鬼牌。此涂鸦的寓意是依据扑克牌中的一项游戏规则，鬼牌必须出。现在罗西虽然受伤，但他要像手里握着鬼牌一样，必须选择参赛。就因为这场比赛，罗西伤上加伤，摔断了腿。更不幸的是，断掉的骨头穿刺了皮肤，造成了开放性骨折。所以这个涂鸦可谓是倒霉透顶。同时也诞生了一个名场面：一位孤单的散妹和一辆没有人骑的M1。摔车后的1个月，罗西出人意料地出现在赛场上，他恢复的速度惊人。但此时洛伦佐比罗西多赢了4场比赛，领先104分，罗西几乎没有夺冠的可能了。但作为一名车手，字典里从来没有放弃2字。接下来的日本站，罗西将直面洛伦佐，去追回属于他的荣誉。在这场比赛中，罗西用行动告诉洛伦佐